现在这个是降三高的，我自己喝了很有效，我之前医药报告全部不合格，三高、糖尿病，什么都有啊。医生讲要我要长期吃药，现在我喝了这个三个月，医生的报告全部跑回正常，我自己有体会过了，我有亲身试过了的，我还敢介绍，就是香茅一条，要洗干净洗，洗得干净洗，用一条，斑斓叶两片到三片，洗到干净，然后就剪成这样子小泡，然后就是这个红枣，不要心，心我也是跟他拿出来了，三粒样，喜欢啊，三粒四粒，哦，然后切片。枸杞子就是这么多，大概啦，你喜欢啦，你要放一半也好，我是喜欢放多一点。然后就是老姜，你喜欢哦，两片、三片、四片，四片那个姜味就重一点哦。啊，就这样子，放到那个缸，三高的人，我建议你可以几乎每天都喝，你可以去有验血报不过关了，你去试看，你喝了过后你再去验血三个月，就是这么简单，这些又好用，天然的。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水加满 ，OK， 加到满。第一波就拿来煮，煮到它滚就放住。我现在是晚上要睡觉的时候，12点、11点这样，10点煮到它滚，我盖住。明天早上我起来，第一起的床就拿来喝，喝完了，是啊，喝完了就去加烧水，加烧水加到满。我下午回来喝，晚上就不要喝。我照住当视频这样做。真的很有效，降三高。